谢谢黑猴送了那个续费钻粉，谢谢。哎，今年全明星我不是可以去了吗？我是第二名，可以去了。我全明星我会去的，兄弟们，因为这次全明星约了很多选手一起吃饭，我刚好可以去，会去。什么录了直播说了来 LPL 吗？哎，我不用跪下来吧，兄弟们，我不用跪吧，nice 啊，我不用跪了，nice 啊。啊，他只说了会来。LPL 是吧？没说队名啊！哎，别急，啊，我都说了，妈呀，跟镜头爆女士，对，我伤有点危险。你救不了。这个没办压法，大了吗？他人马没到。其实我觉得不应该这样招闪的。嗯，哎，对，我前面没跟你们说吗？那个炼金跟上次那个 ADC，我跟你们说，LPL 有个队伍想打包签的，那个不行了。那后来就，没有，没来。那个 AD 去美国了，去美国赛区。今年就是他们那个队条件都还不错的，就是北美赛区对外援，就是那几个其他赛区的，比如说 LPL、LCK 赛区的选手。条件是不错的，真的还行。很多，对，甚至比那个 LPL 更高。LPL 信息我猜啊，至少你要等到月底，就除了那几个队伍啊，他有大吗？我想跟他打。没有，98K，我这大都打不到对吗？啊，为什么呢？现在你说没有什么，很多选手都说什么我那个俱乐部不官宣选手续约的，你们说那种你们想知道的那几个选手啊，你们可以这么理解，基本上都是没有续约。不要问，我不能一个一个点名啊。哦，对呀，但是你们知道的那几个选手，如果没有看到续约的那个官宣，基本上没有续的。啊，除了有那几个，除了几个选手。我听说这个不知道真的还是假的，应该是真的。那个打野好像续了，但那个情况很复杂，具体我也不能说。但是情况很复杂，反正那个打野好像续了。骇客喜欢玩的那个英雄哦，骇客比较喜欢玩的那，我是听到的是这样子的，哦，那情况有点复杂，所以之前没说。牛宝的事情，等他本人出来说吧，这个比较敏感的。哦，别人出来，我觉得自己出来就跟去年那个情况一样，我觉得自己出来说好一点。很多事情都是，我不是到处什么热度都要蹭的，而且这个确实知道的人不多，就等他自己出来说就好了。说实话，这个有点变态呀！哎，我这个熊，我这个熊，我这个熊，好漏的很。完了！嘿嘿嘿嘿，完了！救命救命！不用交刀。要控一下他，把他秒了。我是可以，但是他装逼才能控他，控到他了，能秒吗？我可惜，我电信没。哎，怎么人马死了呀？这猴子，看我定住了！这换命了，这猴子我有点打不动。我在打，没事。我有技能，怎么说？要闪现杀我！我觉得就这样吧，要不这样吧。走不了了。要不你稍微离我远一点也可以。船长大招放的这么慢吗？我这怎么没办？蓝了。我这是不是再见了，卡特大哥？船我长，开个一技能，我要先跑了，哥，原谅我吧，真的对不起，哥。炸死他！我操，这个船长来洗白了，漂亮。又错了，他不是来洗白的吗，哥们？这没到。哎，他没到的。OK。他一滴血，哎，这怎么办？技能又完了，全被那个挡掉了。完了，
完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的熊吃，哎，这个床单怎么感觉每次大招放的就有点怪怪的呀？这个兄弟，不要过去送吧。我怎么他大招放的有点怪怪的呀，哥们？你看我就打不过了，我打团，不是我这都打这个游戏，不可能让人头，全都是 K。抱回来吧，抱回来吧。好、哦，原谅你。打大龙吗？直接打大龙。打大龙吗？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你技能就给船长就行了。哦，技能给猴子。猴子 ，OK，OK。猴子在这。好的，好的。秒猴子，秒猴子。先打，先打。你技能就给猴子。哦，但我没晕呢，没晕现在。对，猴子过去了，先打前面的吧。哦、你技能可以留猴子。我留。猴子，猴子，猴子，猴子。给了。哇，你全死了。我刚空大了吗？我刚是空大了还是啥？为什么我给他那个还他还在转呢？我操，这猴子伤害怎么这么高？没事，猴子没大了能杀吗？他没魔抗的，没分身，他没闪，他没闪，死了死了，他必死必死了吧？必死必死必死！哎呦西，烦死了！没办法，先一波梦位先锋。等我等我等我，你要怪着。他踩我，你看人吗？我没技能，没技能。猴子不在。他人去哪儿？又干嘛？哎，往哪儿走？往哪儿走？往哪儿走？哎，走吧，我们走吧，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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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。猴子，猴子，来我这，来我这，来我这。猴子没闪，没闪，没闪杀的。这都被换了。看我。我要拉一下。我觉得你得卖我，你得卖，你得卖，你得卖。我尽量看猴子啊，我能看猴子就看猴子，但这个不能保证。他妈感觉我们秒不掉，可以秒，但是要人多一点。哎，猴子在上，猴子不在呢，可以直接开。怎么说？怎么说？怎么说？感觉可以啊，感觉可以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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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就一他呀。看人吧，你要看人吧，你要看人吧。没技能，没技能。要开始三米了，猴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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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能赢，能赢，能赢，能赢。不会吧？能赢，能赢，能赢，没事，能赢。这个变态！完了，感觉死完了呢。太变态了吧，这个东西！哎，这……哎，我的，我刚技能有点用的喷臭，说实话。这个傻！哎，猴子，猴子！完了，完了！你们杀人吧就行了，猴子不用。我应该洗白了，我应该洗白了，这不？什么？算是洗白的吧，这个人吗？在这儿，我们在这里蹲一下吗？我再来消防人，他直接要杀我，疯了，这没办法，太恐怖了，这个我救不了你，没办法，他死了还好，我在这儿，我们能杀吗？这个我在这儿，怎么说？问一下吗？但可能不是。抱一下，来呀！哎的，我刚不会又空大了吧？没空大，好，啊 ，OK，nice，nice，、okay, nice 啊、干嘛妈呀？全弱装卡特哪有输出啊？哎，我感觉人马要一打四怎么办？人马吗？不会，不会，不会，放心，放心。哎，我打完这把妈呀，买个新的蜡去了，哥们，真要买个新的蜡，这个分段。我得买个新的了，我要一打五，我要杀人，我得杀，我操，好爆、啊！我得杀一波一波一波，我没赢过，兄弟们，妈呀，只有小黄人在 A 塔吗？哦，我真没赢过。哎，小黄人真的是，你看，真的，只有我们想赢，你发现没有？我黄金一了，回来了，我黄金了，我现在是。比较高分段的兄弟们，高手啊，黄金黄金。